早安，跟着柠檬做便当。肉片先撒点昆布盐，来包烧肉，鸡蛋豆腐，番茄，酪梨，包起来。拨开火，高丽菜先进来，红萝卜，一点昆布盐，拌一拌。烧肉进来，开口要朝下。50cc 的水，开中小火，焖盖煮约4分钟。红萝卜需要一点油，蒸漂亮，一点七味子，博多华味鸟，葱花。记得按赞、分享、收藏，才不会错过简单料理。